我是坏蛋，最近手头有点紧，别人介绍有个便利店夜班工资很高，明天就要上班了。得出门了，工作服我记得在抽屉里面，顺便热一下便当。哎，你这便当怎么还自己出来了？算了，得赶紧去上班了，拿上手电筒了，出门了。这个就是上班的地方嘛。你终于来了，你可以先去打卡了。好的，先打卡。我看看今天的任务是什么啊？把过期的食物丢到垃圾桶里。有客人来需要服务顾客，那就先去把过期的食物丢了吧。这个就是过期食物嘛，1个、2个，好了，都收拾完了，丢到垃圾桶里面就好了吗？好了，感觉这份工作还是蛮轻松的，工资还高，真不错。下来等顾客就行了。这就是我的第1个顾客吧？有什么能帮你的吗？我就要这个，多少钱？这个15块。我听说这边治安不好，你一个人小心一点。治安不好，也不打听打听我是谁，敢栽倒谁不知道我坏蛋的名号？敢来我就让他有来无回。好吧，那你继续工作吧。最近网购人真多，这么忙，我还要送快递。话说这个快递好像是送到这里的。快递还是我的？谁寄给我的啊？一盘磁带，我记得房间里有电脑，我倒要看看有什么。我操，这不是经理吗？他把别人推下去了，这是谋杀！到底是谁给我寄的？哼，我倒要看看这里面到底有什么阴谋。好像下雨了，还得拿把伞。我来了，又是新的一天，今天也麻烦了。我昨天晚上收到了奇怪的快递，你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你说什么呢？半夜怎么会有送快递的？你不会上班睡着做梦吧？小心经理扣你工资。别说了，快去打卡吧。经理，哼，我倒要看看到底有什么阴谋。先去打卡吧。店里有很多老鼠，拿上灭鼠喷雾处理。怎么好端端的会有老鼠啊？不对劲，先看看老鼠怎么回事吧。这个就是喷雾吧？诶，这个老鼠怎么上去的？好了，解决一只了。这边还有，垃圾桶在外面，外面应该还有。这里怎么封起来了？里面有什么吗？怎么进不去啊？算了，先解决老鼠吧。好了，解决完了。这是今天第1个顾客吧？老人家，你要什么？要我帮你吗？怎么不讲话啊？感觉怪怪的。哎，那里面不能进啊！我操，我怎么直接被传送出来了？诶，地上什么时候多了这么多符纸啊？算了，先捡起来。那个老人家刚刚是进去这里吧？我操，穿墙出来了！这怎么回事？有鬼啊！你有看到我的女儿吗？她失踪3天了。她长什么样子啊？她最喜欢红色的裙子。红色的裙子？难道是录像里面那个人？这家便利店本来是我女儿的，怎么会？杀人了！这真的是见鬼了！等等，难道说这个经理为了得到这家便利店，把这对母女都给？后面的那个小屋子里面，难道就是老人家的尸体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诶，能进去了。贴符纸是刚刚捡到的那些吧？门开了，我操，不是经理，那是谁给我安排的任务啊？我去，来了，老弟，吓死我了！我们无冤无仇啊，你不要过来，我就是个打工的，赶紧溜啊！救命啊！算了，快放我出去！我操，我刚刚那是在做梦吗？算了，不管了，这工作谁爱做谁做，我今天就去辞职。人呐，我来辞职。仓库好像有声音，人在仓库吗？小孩子，这里怎么会有小孩子？小朋友，你在这儿干什么呀？妈妈，我妈妈呢？她去哪了？你妈妈？我他妈来了！我操！可恶，你竟然吓我！我跟你拼了！你很勇啊！哎，我开玩笑的，你不要过来啊！救命啊！哎，我这又是做梦吗？可恶，这钱我不挣了！这便利店谁爱去谁去！喜欢这期视频的话，可以点击下方一键追剧，下次更新更快找到哦。